大家好，欢迎收看路德社，路德视频之国际形势。今天是2023年10月17日，美国东部时间，现在是下午时间。首先我们看啊，虽然啊这个美中啊在旧金山啊什么元首外交各种外交活动啊，实际上啊我们一直跟大家说过，这个总统白宫以及国务院只是代表的外交啊这一方面，真正的啊各方面啊，哪怕这习叫了这么多人陪他去吃饭，捧他的臭脚啊，包括黑石，实际上表面上黑石啊与习在支持吧，实际上，但是黑石集团是吧，跟他吃饭叫苏世民是吧，但是黑石现在去被爆出来啊，他要将清空啊在中国的一个资产，11个物流园区项目要卖出去100亿人民币啊，价值100亿人民币啊，这个。啊，说白了，一手给你吃饭，另外一手实际上在清空啊，在中国的各种投资，这个被人爆出来了啊。这是物流园的项目，包括南京滨江冷链物流园、龙地广州空港物流园、龙地佛山南海物流园、武汉乐盛物流园、龙地青岛港物流园等，总面积合共220万平方米。目前平均出租率约80%，是一个如果啊放在平时的话，它是一个绝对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投资回报比较好的一种这种项目啊。你为什么呢？因为出租的10%都已经80%了，是吧？总建筑面积占地98万平方米，总建筑面积逾120万平方米，当时收购价82亿元人民币啊，才82亿。现在出售100亿，说白了都本都还没回来啊，资金成本都为什么要出售？是不是第一啊？这个商业就是商业，不管你什么政治上啥关系，知道中共国啊，物流园项目啊跟什么东西有关？你看它都是广州、南京、武汉啊，这都是属于啊当地的，就包括佛山啊，这个以外贸为主的一些这种地方，说白了就是中国的经济。物流园未来肯定啊不可能再有这种好的出租率了，就是这意味着啥？意味着中国的经济不看好，长线不看好，因为它占地98万平方米，现在建筑面积才120万平方米，建筑面120万，一般你像它的这个容积率还可以继续提升啊，但知道这物流园啊项目，如果你像啊，说白了，黑石集团跟苏世民跟习的这种关系，啊，未来把它变成商业项目，那这翻译，那不止100亿啊，至少10000亿都可以搞得出来。我就告诉大家，物流园项目我太了解了，都是用所谓的物流园便宜的拿地，拿完地以后，然后慢慢的把它变成商业中心，然后再盖高楼，然后甚至变成房地产。这就是说白了，就这条套现的路现在已经被堵死了啊，不可能。说白了就是房地产是吧，物流园再加上商业已经彻底不看好，所以他不得不出售。所以啊，大家看这个，就算跟他再好的关系是吧，苏世民那跟习那绝对的是不是，黑石跟中共再好的关系，你也可以看到啊，都对中共国现的未来的经济不看好。不看好什么原因？说实话，那就是说白了就是啊，美国是吧，国际社会即将去风险化，跟习见面这是最后的一个通牒，说白了就这意思。林女士你怎么看？对，像昨天的这样子的见面，我觉得可以看得出来，习他这一趟在美国旧金山，我们会也看不到他有多少一面，然后他想要制造的那个氛围，还有他想要再拉拢其他的国家到中共国去做商业投资，或者是各个方面力挺习的这种策略，我想应该是扑空了吧。因为像一般的民众都那么了解，对于这些广州的地方，还有这些商业的这些省份都那么的不被看重，而且
主要它还是以那个军工产业为主嘛，所以想当然尔这一些的投资公司一定就是可以赶快离开就离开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后面的那种局势就是慢慢的去除了离开中共国之外，怎么样去对这个中共国做一个很大的这个。慢慢的去改变，我觉得也会是一个很大的变局。因为这两天我们也看得到的，其他的一些国家也开始看到这个变局出来了，包括缅甸的这个部分。所以，我想，就是虽然表面上是跟习近平吃饭，但是实际上，知道说这个后面是什么样子的状况，这一些工商大佬应该心里是非常清楚的。陆德先生，谢谢。好，当然了，这个黑石啊，他和中共的这个关系，毫无疑问啊，毫无疑问，他一定还会继续啊，和中共国搞下去。但是我们想说的是，就是物流园项目的它的套现，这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中共啊对经济长期的不看好，这是关键啊，这是关键，以及房地产以及物流园后面的后续的一系列的啊这种贸易。零售啊，等等这一系列，还包括出口。然后我们再看啊，美中啊，美中虽然见面啊，大家面上说一些好话，实际上司法上该咋地咋地，是不是？加州有个半导体公司叫做应用材料，美国一个很高、很知名的半导体公司，AM 应用材料。路透社周五报道，是吧？说路透社可能。涉嫌违反美国芯片出口规定，受到美国司法部的刑事调查啊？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向中国最大的半导体制造商中芯国际出口未经美国商务部批准的相关设备，这些设备的金额高达数亿美元啊！看到没有？这就是啊，习过来啊，说什么不要脱钩断联，不要制裁啊，实际上美国。不但不制裁，任何和中共搞在一起的都将接受刑事调查。说白了，这我们之前跟他说，美国是几套系统啊，其中一个最重要的系统就是司法，司法这块它都是独立的，法律只要搬出去啊，国会有法律，白宫啊执行是吧？司法就接手，接下来任何人都不可能有这个红灯啊，不可能是有时候能放绿灯，能够靠关系搞定的。习想通过啊，各种是吧？什么是让美国啊地缘政治上受到威胁，受到这种方式，想在芯片上或芯片设备上啊开一些绿灯，那是不可能的。他打错了算盘，他只有按照美国现有的国际秩序遵纪守法才可以。美国这么大公司啊，我们之前说，你看这爱伯海默这么牛的人啊，原子弹都是他发明的，是吧？照样啊接受美国的质询啊，你这习算啥呀？是不是？应用是材料这家公司啊，出口的这些东西，中间还转运了，从韩国转运，所以他以为他们不知道，以为美国不知道，是吧？悄悄的，偷偷的。最终被美国调查出来，所以所有的这些啊，都是啊，因为他买这个东西绝对不是，为什么从韩国转运一下？说白了，他知道这属于违禁的，必须得限制的，啊，但是说白了，他已经想方设法绕过美国的调查、监控、制裁，但是美国照样啊。所有的过程全部掌握，这就跟那个猪八戒一样，他以为他很聪明，实际上早就被盯着了。林女士，你怎么看？对，就是我觉得现在就是可以让大家更清楚的知道说，美国不出手，一出手的话，它就是全面各个县去一起让你看到他们的成果。所以，当
2、3年前，我们对于这个生物病毒这种溯源，好像觉得缓不济急，或者是怎么没有比较积极的动作，或者是不是会放弃对于那个病毒溯源的追责，然后对于这个在美国死伤了100多万的人民的这样子不去看重，我想这。可以看得出来，就是不可能，因为像美国它的行事作风，它就是，对于各个层面，它都要面面俱到，而在做出手的时候，是会带来正面的影响，还是说会引起后面他们没有看到、没有察觉到的更大的坑呢？我相信，美国在做很多的事情，因为他们经历太多了，所以思考的点跟一般我们。就是，然后去解决眼前的这件事情的那种点是不一样的。他们的所看到的层面，跟说要需要出手的这个步骤，这比我们更细腻太多了。但是我们看到他现在的这种出手是互相的协助的，所以会非常我相信大家会越来越有信心。之后对于生物病毒这个部分，一定会招白于天下。陆德军，谢谢。你看，这个应用材料这家公司是在2020年12月，美国商务部将中芯国际列入实体清单之后，开始往韩国运送设备，这就违规了，违法了，是吧？是2020年12月的啊，中芯国际被制裁，他依然啊把这个设备运到韩国，后来啊，你看这3年时间是吧？2023年。他11月16日设立在加利福尼亚这个芯片制造商表示，因为他上市公司嘛，他必须得公开。他在2022年10月公布了马萨诸塞州美国检察官办公室向其发出的传票，索要这家公司给中国客户的发货清单。啊，这家公司在声明中说，公司正在与政府合作，并承诺遵守相关条例和全球性法规，包括出口管制和贸易法规。啊，美国这个检察官办公室回复媒体询问时，我们不证实也不否认有关的调查信息。所以你看，美国就司法调查，他绝对媒体问的时候，他绝对不会说啊，不会承，也不会否认。所以啊，这家公司应用材料这家公司，这就告诉你是吧？美国的这法律的严格，它是不可能有漏的，不可能啊！你可以偷偷摸摸啊偷一个，但是长期来说你是不可能的啊，是不是？长期来说啊，你是做不到的。中芯国际可能2020年12月之后弄了一个设备，习肯定觉得赢麻了，是吧？就美国掌握的这些东西，他说实话，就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这只要他们啊做了这些违规，他总可以调查出来，这就是关键，是不是？所以啊，你看，在这个中美啊，在这里什么这个会谈那个会谈啊，有啥用啊？没半毛钱，那个。美国拜登啊，总统拜登啊，布林肯，他承诺不了任何事情，知道吧？核心在美国来说就是法律。林女士，你怎么看？对，因为他之前也说，这家印材他也说，他只跟中共国的民间或是商业的客户端服务。但我们一听就知道他的说辞，因为我们已经强调非常多次，是中共国没有所谓的民间的企业都是军民融合的。中共国他现在对于本身受到这个印材公司的这种调查，他又会说他要坚决的维护自身的权益。那当他自己遇到了被司法调查的这个部分，然后可能去伤害了自己晶片能够进口的权益，但是他没有去想到，当他去侵犯菲律宾这一个岛礁的时候，他侵犯了人家
经济海域的权利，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中共国他自己本身的作为，真的是招来全球的恨，所以这个被收拾也是时日可待的。陆德先生，谢谢。好，所以啊，这两件事结合起来，你就可以看到，所有的它不会因为啊中共在外交上的运作会影响美国的所有的运作啊，整个系统的运作。你看，在加州发现这个实验室，这个凯利是美国的众议员啊，他这里头这个事现在搞得比较大啊，就加州实验室这个事情，因为它里面发现了埃博拉病毒和艾滋病毒，因为它这里面还有很多违法，它的违规的事情太多太多了啊！美国众议院啊，这个中共这个特赦委员会，说实话，到现在为止啊，这是对他们来说最大的一件事啊，最大的一个案子在推动，弄得好啊，会影响非常大啊，影响面非常大。对美国人啊，知道这个中共特赦委员会正儿八经在做事，知道吧？而不是天天就是什么啊，这个跟着那些什么搞人权的去搞一些这种无关紧要的事。说白了，那美国人谁关注啊？那些事是不是？这个事情才真正有人关注。最后你怎么看啊？关于这个加州实验室的事？对，加州实验室这个是很给力的，就是他的这个调查，然后我觉得比起那个病毒溯源来讲，这个是迅速非常的。我相信雷彦禄在背后出的力量应该是功不可没的，因为会让美方除了惊讶之外，那种恐怖，我觉得真的是会恐怖，好像是把一个非常毒的，然后非常充满了那种传播力极强的这种恐怖的这种物品，就直接这样子放在家里面，就是家里面的人就直接遭殃了，这个就不用讲了。所以当我们知道说他们的检查，然后去追责这个部分已经开始启动的时候，我相信他这种常年以来的被隐蔽，我不知道跟那个加州州长会不会是有关联的。然后可以看到那种行政单位，比如包括 NIH 啊，还有这些联邦的卫生检查单位，刚开始为什么那么不配合？我相信这些单位的人应该之后都会被调查，因为他们的这种不配合，然后去助长了中共国这种居民融合的这种生物病毒，在美国这样子，一般的国家人民听起来都是觉得太不可思议，而且非常的不合理。然后这种追责到底，我相信都会牵扯出相关的病毒溯源跟严博士还有鲁德先生的将近4年的这种辛苦。我觉得这个都会一并把它公布真相，这、就是自己一点看法。谢谢。你说太对了，他们为什么选择加州？就是加州啊，行政当局绝对啊被中共搞定，他们有把握。但是美国系统的伟大就是啊，它有多套系统，你搞定一个还有别的，所以别的系统上的时候就把这个事情给彻底揭露出来了啊，未来揭露会更多啊。好，咱们这期最新的啊这个信息分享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别忘了点赞分享。再见，谢谢林女士，再见。